称的狼狗君，网易顶级 MOBA 手游决战平安京全平台开放性测试已经是火热开启了，直播综艺战第二弹已经于上周六正式打响，王尼玛、张全蛋、木子、Pino、大队长组成的暴走战队将做客决战平安京，与由前 LGD 传奇队长小巴携 ZSMG、前 ACG 中国区冠军老鼠 GX、CH 这几位大神所率领的职业战队进行爆笑对决。打输了比赛可不仅仅是输了这么简单，各种搞怪的惩罚可是等着他们呢。第一局比赛开始，LGD 战队因为问答环节失利而被要求使用固定的式神。张全蛋开局就祭出了打字骚扰大法，挑衅 LGD 队员。Pino 趁机闷声发大财，偷掉了大型野怪十具。比赛进行到中后期 ，LGD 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响当当之势打的暴走战队是节节败退啊！该卖的都卖，该卖的都卖，卖！王尼玛被击杀了，17分钟就推平了基地，场面可谓是惨绝人寰。比赛后呢，暴走战队还是接受了惩罚，进行相当还原的式神台词和动作的 cos 秀。以少为敬。好，可以可以。剁椒鱼头。来点酒。能这么一棒就可以。哎呦，你咋了？给我。在搞笑的 cos 秀环节之后啊，是第二场暴走比赛环节。主办方为暴走战队准备了5张技能各异的技能卡。比赛一开始，木子就发动了技能卡“萌妹子的哀求”，将自己的式神海房主与 LGD CH 的夜叉进行交换，两人互送人头，送得津津有味啊！暴走战队多次祭出大招“祭献老板”，祭献人头以换取领先优势。最后 Pino 丝毫不留情面，带着暴走战队收掉大石以后进攻 LGD 下路，果断地开启了最后一个技能的脑残时间，使得 LGD 望兵线而心疼，带领着一大堆兵线推掉了 LGD 的基地。赛后呢， LGD 队员纷纷 diss 啊，我只说两个字，卑鄙。暴走战队则表示谢谢。本次综艺可谓是笑料百出了，LGD 战队强大的实力和暴走战队搞怪的战术都给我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最重要的是让更多的人了解到了决战平安京这一款优秀的公平对战MOBA手游。好了，我是游戏圈的狼狗君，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观看更多有趣的决战平安京视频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冲了勇一个速星星还亮着，此刻我们唱着时间的歌，才懂得相互拥抱到底是为了什么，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10年的期许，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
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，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。风吹黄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Come on.